B 站的小伙伴们大家好，我是尹正。哔哩哔哩13周岁了，在这个好日子里面我也许个愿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越来越好看，吃什么都不会长胖。然后最重要的也是要祝我们的 B 站13周岁生日快乐，13岁了就要听话了啊。然后6月26日晚上记得上 B 站去看哔哩哔哩13周年，哔哩哔哩干杯。